莫怪哥哥心狠，要怪啊，就怪你自己太爱出风头，怪你偏偏找了个狼心狗肺的男人。今日城中祭典，处决妖女，以祭奠父帅及众将士英魂。时辰到，行万箭穿心之行。 醒醒！ 别是一,一往忘心，心事都埋入江底。倘若我负了你，你会怎么办？你不会的。如果你负了我，我就杀了你，然后和你一起死。能死在你手里，我也无憾 <laughs> 在。<noise> <noise> <noise> 天界已派天兵天将下来斩杀凤凰，而为首的赤日神君正是陈炎。 心若磐石，无追忆。陈言，我最后问你一次，你难道从头到尾对我就没有过真心？凡事与我不过是个情节，我已不是陈妍，你也不是望月，凤凰已觉醒。 我们之间绝无共存之道，生女，哼，二打一可不算公平吧？ 时间不多了，我就问你一句话：想不想救你姐姐？想，只要能救活姐姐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司马望月真身是凤凰，乃不死不灭、独立于三界之外的神兽。你要找到花容，他的元神碎片。 他重生，血脉激发之后与之相融，凤凰便会再现世间。真的吗？那真是太好了。我的寿元已尽，我已将毕生的灵力传授于你。但由于你是凡胎肉体，所以灵力会慢慢吞噬掉你一些记忆。 要记住，你将继任魔族大尊之职，当实质保护凤凰，振兴魔族。小子，你做得到吗？你的恩情。 木南无以为报，但既然你受命于我，我定会遵守诺言。姐姐，我一定会救你重生，然后讨伐尘烟。太可怕了！凤凰之火瞬息间就令万物荡为寒烟，多亏天帝命雨神降雨。 好不容易才扑灭了人间的烈火。如果凤凰真的涅槃，一定是一场浩劫。幸好无论他怎么重生，赤日神君一定都会用赤霄剑毁灭他，拯救三界。颜月，你怎么了，颜月？ 姐，这伤口为何不能痊愈？ 父帝，嗯，母后，伤怎么样了？已无大碍。颜月，你此次诛杀魔凤，表现得很好。这颗丹药可助你早日康复。多谢父帝。 连月此番下界是立了大功的，你为何又要在暗地里惩罚他呢？我这不是罚他，而是在帮他。我要帮他除去在人世间的一切记忆，这样的话，他和凤凰的一切爱恨情仇都不会再困扰他。没有了爱，便不会有恨，他才能做一个无欲则刚、称职的赤日神君。 斩断情丝太难了。这便是他身为天神的代价。对了，阎罗最近在做什么？啊，若儿在瀛州。嗯，这个阎罗只会待在他那一方瀛州，其他事情都不问不管。你身为天后。 提点教导他，也是你应该尽的职责。心存大爱，心怀天下众生，固然是好，可是随着心动，潇潇洒洒的过一生，也何尝不是一种选择呢？ 你在这刻什么呢？我只是习惯性的拿起来。要刻什么？我也记不得了。哦。那，这是今日的丹药。替我谢过父帝。嗯。怎么了？ 又疼了、啊。我只是奇怪，以往的伤都可以痊愈，而胸口的伤，即便用了药也不能消失。清欢，你可知道它是怎么形成的？你真的一点都不记得了？我想来想去，没有任何的印象。以前的事情，不记得就算了。 再深的伤口，都会有康复的一天的。那些痛苦的记忆，你永远忘记，或许才是万幸吧。 这是什么、啊？ 姐姐，你想起来了吗？像是经历了一场别人的梦，一场噩梦。你是木南。墨月要是知道你为他做了这么多，一定会很心疼的。姐姐。 你就是望月。我虽然为他感到心痛，但我不是望月。不，你就是望月。如果花荣还在的话，只要他融入你的身体，你就会想起所有凤凰的记忆。哎，姐姐，我再带你去个地方。这又是哪？ 这里是万魔岭，是我魔族战士安息的地方。他们中大多数人，在生前都没有见过凤凰，但是他们有共同的信念，那就是相信凤凰有朝一日可以改变三界。而如今，你就是他们的希望。这些期望对我来说太重了。什么仙啊，魔啊。 什么三界盛衰兴亡，跟我又有什么关系呢？我不是望月郡主，也不是你的姐姐，我只是未知，一个普通人未知。但是你也是凤凰，颜月既然之前杀过你一次，那这一次他肯定也会杀你。如果你不觉醒、不反抗的话。 天界就会派他一次次的杀你，因为这就是他的宿命。既然颜月要骗我杀我，为什么我还会好端端的在这里？我得去找他，我得问清楚。就算是死，我也得死得明白。难道望月的遭遇你还不明白吗？我不是望月。 没想到千机落竟是我自己制作的，我若是死于此，也是死得其所。